医生，我的孩子咳嗽、流鼻涕，需要吃抗生素吗？大多数孩子的咳嗽和感冒是由病毒引起的，不是细菌。抗生素在这种情况下没有帮助。那我怎么能让孩子好受一点呢？通常我们建议对症处理，比如有发烧就考虑使用退烧药。我的宝宝鼻塞，可以给他吃感冒药吗？2岁以下的孩子通常不建议吃感冒药，但你可以用生理盐水滴鼻液或喷雾，帮助缓解鼻塞。可以给孩子喝止咳糖浆吗？小孩子不推荐用止咳糖浆，效果不好，还可能有副作用。相反，1岁以上的孩子可以用蜂蜜作为一种天然选择。那用加湿器可以吗？可以的，冷雾加湿器有助于缓解呼吸，尤其在晚上，但要记得定期清洁，以免滋生霉菌。所以大多数情况下，只要在家支持性照顾就好。没错，休息，多喝水，注意鼻腔护理和让孩子舒服。一般感冒在7到10天就会好转。什么时候需要带孩子去看医生？如果孩子呼吸困难、有喘鸣、持续高烧、胸痛、不喝水或者咳嗽超过2到3周，就要去看医生。如果孩子非常小，3个月以下，只要有感冒症状就要就医。